今天云豹的速度啊，相对来说也被台钢猎鹰这边给限制住了。哦，裁判响哨，这是个 N。李汉生也贡献了3分的一个长城炮火，加上结尾有里有外，有里有外，打得合理。哦，包括胡凯翔，事实上也有3分投射的能力哦，所以现在对于云豹队的防守是非常大的考验呢。 然后在弧顶位置的3分球还是力道短了，球被拨了一下，哇，这一撞就把林一辉给撞飞。现在差距也来到10分，宝宝教练这边把林一辉又换上来，35比25。李汉生的3分外线出手，最后球交给谁来做处理？会不会是阿巴西还是林伟汉？ 林伟汉这个火锅，是啊，艾德33岁，来自立陶宛的常人，新北中信特工蛮多这种欧陆的外，没有办法判断，他是判断了最后是阿巴西碰出界。球权回到云豹的手上。 Dwight Howard， 曾文迪把球拍掉 ，Dwight Howard 把球拿回来，背筐传出来，外线，林伟汉出手没进，球 long rebound， 最后林伟汉的个人得分能力。林伟汉给到曾文鼎，再传出来，谢亚轩外线，结果被艾弗伯赏了一个麻辣。是他现在正在场边休息哦，刚才云豹是已经换上了戴维斯。 比赛恢复进行 Deonta Davis 是来了，其实他很低调，一直存在云豹阵中，防守是非常有威力，目前还是联盟的火锅王。对，戴维斯比较属于这种篮下苦攻型的球员哦。阿巴西外线的出手打框没进，球出界。希望能够在主场哦止住最近的一个3连败。下半场比赛正式的展开，艾夫伯、Dwight Howard、林一辉。 还有陈孝荣以及卢杰敏是云豹的5人，所以简单的 inside out， 可惜啊，卢杰敏的外线没有把握住。那英雄在下半场一开始，蒋玉安、李奇伟、周伯勋、朱义宗，当然还有科欧斯。大胜在下半场一开始没有在场上，蒋玉安这一球被艾夫伯直接捞走。